说像妈妈也像姐姐的一位四姐四老部的人来帮我们证婚。她那天说她人生活到今天已经好久没有第一次的感觉，她觉得好兴奋啊！让我们来欢迎小林老师。欢迎小林老师。哇，今天也穿太漂亮了吧，给大家看你的背一下。哇，真厉害哦！大家给小老师也再热烈一点的掌声。可以可以，好，大家好，我是 Sandra 的前老板，我是从他的前老板、前前老板的手中抢过来的。今天前前老板也来到现场，叫我部长。然后我也是杰克很莫名其妙的干妈，因为他们两个真的是很相亲相爱。有一年的金曲奖，我儿子本来要来，后来没有来。Sandra 就说：“老师，那个票可以给我吗？”我说：“可以。”所以那天呢，许杰克在金曲的现场，所有的人都一直去招兵他。Other， 你要不要喝水？你是黄公子吗？但是我还是要说，杰克，你这次那个眼线太黑了。帮谁补一下？好不好？好，这个该说的我们还是要说。那今天其实真的对我来讲，我也一直在想，为什么我有这个资格来证婚？我也不知道，但是我想我就是尽可能的。我相信大家。眼里认识的这两位跟我认识的我们看到的面相一定都不一样，但是一定有一个核心，那个核心就是善良、谦卑、勇敢，然后有一个是恰贝贝。应该是你吧。我是恰贝贝。一个恰贝贝，一个呢是爱被恰贝贝。忍耐，对，这个时候其实我们应该要请瓜哥来一首忍耐。我的追求是你的需要忍耐。有。那今天非常的荣幸在这边。那我想，能够在这个时间点要决定一起往下，我觉得是一个非常大的决定。但是呢，在未来，其实在这个路上，有的时候我们会跑快一点，那我们身边的这位可能会慢一点，有时候身边的这个会慢一点。那我们要怎么样去等一等，然后互相的再牵手再往前？我觉得那是一个很大的功课，然后也是一个很大的学习。我相信你们一定可以执子之手，然后白首到老。当然我知道 Miki 已经警告过我了，不要讲这些老掉牙的这些成语祝福，所以真的很高兴来这边，然后一定要相扶相持。